桃源深沐春拂秋，风景何物随东流，这次野兔曾无休，寒园雨雨荒山秋。通背白缀参见涛，配素罗衣绕行销，四间旋律小欢夜，虚寻之子老古灭，笑看凡尘雕无缘，朝朝见君貌孤欢，林书倒影唱冬天，气数惊情深山巅，酒后客书绝壁上，天机一日金花放。九天玄女自寻章，绝壁发章，北原挥剑迎魔苍，独行四方称呼九丈后人扬，夜提寒江十五年西出东荡，终得安邦。员工不生物受到纪念，平遥山巅弟子因名山请奏席见，换身飞殿啥这清渊展翅都不得歇，君顾问云也念不上啊。哎呀，转眼又过了几百上千年哦。哎，那是个啥子鬼东西哦，长得也不像活人嘛。也不是这个，哎，这个是读不来的。哎，大师兄这个撇货哟，画的啥子哦？好凶险哦，是猴子鼻子的。
同命太医，急性突归。哎呀，这些妖怪又歪又木，又不吃豆眼脚脚。啥子鬼东西哦？就出来看妖怪了，脸都没洗。
我们要去找那个人，他们说他们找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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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
真懒，跑到摊摊冲罐罐。
还买了新衣服找你哥才来了。九天玄女举群僧，渊明横剑定乾坤，雄神九重空中舞，慈母望空结石骨。愿公老君教我杀妖，不要敢当如愿公之礼。桃红又一年，莫可此水已伤田，欲知山梅何望，且听下篇。